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，所有中国人都知道这句话，而杭州就是中国人眼中的天堂。我不知道天堂长什么样，但杭州却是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到的地方。我有10多年没来杭州了，对这里的记忆还停留在干净的火车站和灵隐寺笑嘻嘻的弥勒佛身上。我和杭州并没有太多交集，即使想来在西湖转转，但每次看到新闻里断桥上挤满了的人，这个念头就迅速打消了。即使这里真是天堂，人挤人的天堂，我想谁都不喜欢。而我成都的视频让许多人为杭州抱不平。同为准1线城市，杭州也许是许多人首选的宜居城市之一。正好赶上淡季，那我就这次实地走一遭，细细品品人间天堂的味道。从数据层面看，杭州的很多指标其实都是不如成都的，无论是市域面积、GDP 总量和增速、人口总量和增速，成都都是优于杭州的。但是杭州人均 GDP 这一项要高成都不少。即使在疫情加持的2022年，杭州人均年消费额46440元，高居全国第一，而成都连全国前10都排不到。就这2项指标，充分说明了杭州人的富裕，也从一个侧面反映出杭州的消费水平之高。但当我发现逛完西湖后，这一切都不重要了。杭州不需要数据，杭州只能去感受。这里是清河坊。来杭州的这几天我就住在这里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杭州，而恰巧你又是一个生活在北方的人，我想必然会被这里的干净和精致打动。虽然我也知道这里是一个旅游区，但相比于全国其他大多数的景点，这里的气质显然更加精致优雅。而如果你仔细品味的话，这种气质可以说是贯穿了整个西湖区。到底是什么样的气质呢？那我就叫它江南吧。我去胡雪岩的家里逛了逛，这次我细细地享受了一下江南的园林之美。一个不大的园子，无论你在任何一个角度，都有值得欣赏的景致。在这里，我稍微秀了一下我这不太成熟的风景摄影，大家也感受一下杭州的园林之美。而作为中国人，在这里的秋色中来一套古装照，确实要比西式婚纱要更有特色。但是这个场景呢，我们的韦爵爷在哪里呢？同样是孔庙，杭州的孔庙比其他的地方多了几分雅致。小桥流水，亭台楼阁，西湖边上的景致确实让人羡慕不已。这大概就是江南的园林之妙，而不只是在园林里，整个西湖的旧城区和杭州的老城，到处都有这样的景致，已经被融入到整个城市建设中。我在杭州的这几天，感受最明显的就是远超中国其他城市的审美格局，而我的眼睛和相机也从来没有这么忙碌过，生怕错过任何细节。把整个城区变成一个园林，的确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而这里毕竟是我们这个古国审美最高峰的宋朝的都城，我想杭州人依然继承着来自宋朝的审美标准，才能让这个城市保持着独一无二的美丽。当然，杭州不只有西湖，我还到新杭州人聚集的钱江新城和钱江世纪城转了转。好看是好看的，但对于我这个生活在北京也去过很多城市的人来说，这种地方确实谈不上震撼。总的来说，现在国内只要2线以上的城市，基本上都要建这种类似于 CBD 的商务区。既然来了，
我就当做一个景点打打卡吧。不过晚上在强江新城的城市阳台散散步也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只是钱江太宽阔，不然这里也能和上海的外滩一较高下。而钱江世纪城有很多地方还在建设，看起来很多房子还没有卖出去。走在这里的街道上，感觉不到任何人气。如果我不告诉你这是哪儿，你完全可以和北京的望京、成都的高新区或者深圳的南山区混为一谈。对于我而言，不但是乡村同质化严重，大城市也同质化严重。作为杭州人，可能确实需要这么一个标榜自己国际化和现代化的地方，但真的生活在这种高楼大厦里，是不是真的有幸福感？那只有来这里住的人自己知道了。当然，还有奥体中心和杭州之门，这些建筑看起来确实漂亮。对于我而言，这种大基建下的产物早已习以为常，大家看看航拍就好了。然后我也去了阿里和网易所在的办公楼附近转了转。最近国内的大环境我们都知道，而阿里和网易也在裁员。我发现在这里上班的人的数量根本没有办法和北京甚至成都相比。下班的时候稀稀拉拉的人群走向地铁，而主路上居然都没有堵车，也不知道这是好事还是坏事。要说这里的环境像天堂，但天堂应该是没有什么烟火气的。杭州就是这么一个缺少烟火气的地方，无论是旅游区还是生活区，这里晚上的餐饮很早就打烊了，这让杭州的夜生活就变得非常不像一个南方城市，反倒和北方很像。我逛的很多地方9点以后就变得非常冷清，就不要说那种坐在路边的大排档了，我是一个都没见着。这里可能有人要说杭州有武林夜市啊，其实我咨询了一下杭州的土著，他们是很看不上武林夜市的。这就像你要去北京，我也不会推荐你去簋街一样。再者，1-2个夜市，我个人觉得并不能代表一个城市的烟火气。夜间经济应该是整个城市的一种生活方式。还有一个，杭州的便利店数量是真的非常少，更多的是那种本地人开的小卖铺。甚至我住在游客众多的西湖区，也很难见到一家711或者罗森。本地的连锁便利更少，我想这大概和杭州夜间经济不太发达有关。毕竟大家都睡了，24小时的店开着也是浪费。而杭州为什么没有烟火气？显然跟杭州人睡得比较早有关，大概也和杭州国际旅游城市、国家文明城市定位有关系了。而大马弄就应该是杭州仅存的一个有烟火气的地方了。这里的早市人确实不少，各种本地的食材小吃都可以买到，价格也终于接起地气来了。不过对于我这个刚从成都过来且口味偏重的人来说，这里的小吃应该都不是我的菜。来这里基本上都是本地的中老年人，也有少量旅游的人来这里逛吃。走了一圈下来，感觉杭州可能很早就把自己定位为一个旅游城市，在西湖区的大多数地方都变成了为旅游而存在的街道，而这种能让人充分感受本地人生活的地方太少了。杭州在生活成本方面可以说确实不低，上面已经说了，杭州的人均年消费已经达到了全国第一。那我们其实也可以从一个侧面了解杭州物价的一个水平，而西湖的可乐确实让我感觉到了这里物价水平有多高，一瓶卖到了8块，45入等于1欧元，这大概就是我能够看到国内价格最贵的可乐了，已经和国外接轨了。然后
这是我搜的大众点评里最普通的一家外卖的菜品价格，这价格大概也和北京市内商务区的基本一致。再不用说这里的房租、购房成本也是和一线城市一致的水平。可以说，杭州如果你挣的钱不够多的话，在这里生活可能就不那么的美丽了。还有一点我想说的就是服务。我在来之前呢，就知道杭州的政府服务效率很高，市民热线的高效率让很多人津津乐道。虽然我这次并没有机会直接体会到政府的服务效率，但我能感觉到杭州市的市政管理水平。机动车礼让行人确实让人印象深刻，而我知道这是10年前就开始了。当然，杭州的干净整洁也能体现出管理的水平。但在软件服务方面，确实我觉得还需要提高。给我印象很深的就是在知味观服务的小哥不耐烦的语调，让我这个并不常来杭州的人颇为意外。还有我住宿的酒店也让我颇为失望。酒店明明有洗衣机，却不让客人使用，这个我还能理解，洗衣机可能确实不对客人开放。但在我退房的时候，希望再上一下酒店的厕所，店家却让我到外面上公厕，临走时却还让我给他们打一个好评，这就太为难我了。我就不说是哪家酒店了，但确实让我对杭州的服务水平有了一个侧面的了解。虽然我住的是一个快捷酒店，但这不应该成为服务不好的借口。亚运会的举办说明杭州希望做一个国际水平的旅游城市，但显然光有硬件水平是不够的。日本之所以成为世界知名的旅游目的地，肯定不是因为他们有多宽的马路、多高的楼，还有多大的飞机场。很多时候，你感受最直接的就是日本人的服务，那种细致是无所不在的。你们可能要说我过于苛求，但正是因为我对杭州拥有如此优质资源所抱有的期待，才希望杭州做得更好一些。国内其他城市可能都还没到这个级别。走过拱墅区一个落满杏叶的街道，遇到一个小咖啡馆，就坐下感受一下杭州的街区生活。小店装修并不华丽，但却看起来精致可爱，用路边掉落的黄叶铺满门口，一看老板就是一个心思细腻的女孩。都说杭州人对生活容易满足，但却处处见精致。接下来说一下交通方面，这是2022年的全国拥堵榜。看到杭州的排名的时候，确实吓了一跳。这个只有1000多万人口的城市，排名已经准备赶超北京、上海了。因为我来的时间不长，而且主要集中在主城区，出行的方式主要是地铁和加共享单车的方式，偶尔会坐公交车，大多时候还是比较顺利的。特别是在杭州骑共享单车，和我在成都的感受是一样，非常便利。如果距离不远，在杭州骑车应该是非常好的体验过程。还有，杭州的地铁我从来没有遇到过特别拥堵的时候，包括上下班时间。这个可能和杭州的人口还没有那么多有关系，但在西湖边上确实感受到了极其严重的拥堵。在我周6骑行绕行西湖去灵隐寺的时候，整个西湖几乎就是一个大型停车场。我也看了一些视频描述杭州的交通设计问题，可以说杭州的交通对于本地人来说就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。聊到交通这个话题，我可能就要连带上面的城市建设一起说了。中国的城市总在提做大做强，人口多不多，经济总量大不大，我自己感觉用这种方式去定义一个城市，显然是过于单一了。而民间总在说杭州是有机会跻身1线城市的，那有没有人想过跻身1线城市到底有什么好处吗？杭州的根本就是西湖，从古至今都是这样。当然，杭州现在把西湖保护得很好，这一点是不需要质疑的。但是为什么就一定要把杭州做大呢？我去过很多世界上有名的旅游城市，我并没有见到这些城市中有那么多高楼大厦 CBD， 也没有感受到那种堵得昏天黑地的交通。而我能感受到的就是他们尽其所能，让原来就生活在这里的人依然保持着原来的生活方式。无论是罗马、佛罗伦萨还是京都、奈良，说实话，我喜欢杭州是因为这里的西湖，也是因为这里浓厚的江南气息。即使是我觉得这里适合居住，也不是因为这里有北京、上海一样的高楼大厦，而是这里的人文气息。所以，如果亚运会能让杭州更加光彩夺目，那也绝不是因为钱江这边看起来并不真实的体育场馆。再说回到交通，我可能不能为杭州出谋划策，但我依然对杭州有一份期待。我希望杭州是一个小而美的城市，而不是一个大而全的怪物。西湖边上没有汽车的拥堵，这样的西湖不是更美吗？
杭州聊得差不多了，最后我把开始的话题做一个回答：杭州和成都比起来，到底谁更好呢？这不是一个和稀泥的节目，只说好听的，所以我先说说我个人的看法。首先，杭州和成都是没有可比性的，且不去看上面列出的各种数据优势，我只拿我看到的一些做比较，这两个城市就完全不应该放在一起比较。都说成都在虹吸整个西部，这个确实是存在的，可以说成都现在已经变成整个西部的中心级别城市，但杭州的周边几乎就是强手如林，且不说上海这种巨无霸的存在，就是附近的城市也没有一个是甘居2位的，所以杭州并不可能获得和成都一样的资源优势。再说成都的开放程度，我个人觉得也要比杭州高一个级别，更国际化。无论在街上的各式各样的人，以及年轻人的数量，都要远超杭州。我在杭州地铁上能感觉到的更多的是一种偏保守的气氛，大家的穿着、谈吐，甚至生活方式并不多样。而成都显然已经在国际化上迈出了一大步，这种开放包容的氛围也直接体现在夜间经济上。成都的多样性可以说很大一部分展现在夜间经济上，无论男女老幼，在成都都可以玩到深夜，这很容易彰显一个城市的生命力。其实就这几点，成都已经拉开了和杭州的差距，都不说交通、市政、美食等等。所以相对我来说，成都显然要更为有趣和吸引人，但我相信世界上只有一个西湖，就这一点足够让杭州变成全球最重要的旅游城市之一，而且我觉得这就够了，小而美才是杭州应该做的，而不是变成别人。从我个人的观察来看，其实杭州完全有和日本京都一比高下的能力。我上面说了，京都现在是世界上知名的旅游目的地，它拥有众多的日本古迹和自然风光，而他们拥有的可以说是全球最好的旅游体验，无论是住宿、交通、美食都是这样。而现在杭州的发展方向显然是在和全国其他一线城市去拼 GDP、拼人口数量、拼产业规模。且不说是否能够拼得过，就现在西湖旅游体验的各种细节，可能和国内的一些城市去比较都还有差距。所以就说回来了，西湖就是杭州，杭州就是西湖，城市不一定要多大，让西湖的美景更美，让来旅游的人和本来就居住在这里的人更爱这里就够了。最后呢，我还去了一下我儿时去过的灵隐寺，这大概也是所有人去杭州绕不过去的一个环节，就以我拍的视频作为结尾，感受一下灵隐寺的幽静之美吧。